300丹炉同时爆开的轰鸣声。这声音太大，使得星空道集宗内所有人都在听到后震耳欲聋，修为差一些的被轰得七荤八素一般，彻底傻眼。天哪！白长老莫非又在炼丹？我什么都听不到，你们说什么？我要疯了呀！在这无数人的哗然与吼叫中，那丹炉爆开的声响掀起的余音也都传开老远，蓝色彩虹都震颤了好多下。可这还不算什么，最让人觉得骇然的是，随着丹炉的爆开，从蓝色彩虹白小船的洞府区域，在这一刹那，向着四周猛烈的如海浪般滔天扩散的浓郁黑雾。这黑雾一瞬间就覆盖了蓝色彩虹，至于上方半神老祖居住的紫色彩虹，也都难逃雾气，眨眼功夫就被淹没的同时，蓝色彩虹下的所有彩虹也都在众人眼睁睁的注视下，很快就被黑雾弥漫。整个星空道集中上上下下，全部都被笼罩在那黑雾内，远远一看，足以让所有人心神狂震，骇然无比。天哪，这是什么雾？你们在哪？我看不到啊！快走，这雾刺鼻，一定有毒！哎呀！第911集疑问。星空道集宗彻底大乱，好在这黑雾只是波及了天空上的彩虹，至于地面上的4大空城没有被牵连。可如此一来，黑白分明之后，4大城内的修士一个个都傻眼了，呆呆地看着天空上那庞大无比、将彩虹笼罩在内的黑雾。远远一看，星空道集宗的天空已经彻底被一大片黑雾占据，只能听到里面隐隐传来的惨叫声，看不清半点。可越是这样，就越是让4大城的修士胆颤心惊，一个个都升起强烈的不安。那是什么？天哪，这是什么神通？4大城内无数人吸气时，在这空城中有一群人，此刻正心有余悸的同时，也在庆幸无比。张兄，此事多亏了你啊，感激不尽，感激不尽啊！宝财兄弟，大恩不言谢，没得说，以后你有什么事找到我，我一定报答。这群人足有数百，此刻一个个都带着强烈的感激，向着中心位置的张大胖与徐宝才不断的道谢。徐宝才与张大胖也是心惊肉跳，他们对于白小纯太了解了，之前发现白小纯炼丹后，二人就神色厉变，吓得都要跳起来，内心更是大浪翻滚。他们知道劝不住白小纯，于是第一时间就赶紧逃出蓝色彩虹，甚至在其他彩虹上，他们也都不放心，睡不好觉，坐立不安。于是二人咬牙，直接就搬出了彩虹，回到了地面的空城时，才觉得安全不少。至于那些被他们拉入势力内的修士，张大胖与徐宝才不忍，于是纷纷传音，告诉他们要出大事，让人搬下来。有的听了，有的则没去理会，认为他们二人小题大做。而此刻在他们二人四周的，都是那些原本将信将疑，可还是搬下来之人。此刻，这些人在亲眼目睹了这漫天的难以形容的黑雾后，他们的心神都在震颤，无比庆幸自己的选择。都是自家兄弟，区区小事不足挂齿。我早就和你们说了，白长老炼丹，那可是神鬼结晶。张大胖也是谈虎色变，面色苍白的说道。而且我告诉你们啊，按照我对白长老的了解，凭我的经验判断，这事怕是还没完呢。你们听我的，这段时间千万不要回去。徐宝才也是吸了口气，定了定神，表情凝重严肃的开口。也正是在这个时候，在那彩虹上的所有弟子一个个都抓狂时，白小纯站在蓝色彩虹的半空中，虽也处于黑雾内，可他的神识却是散开，笼罩全部区域，目中血丝依旧。他也发愁，我如今是天人，意志能化作此地的天意，可居然都无法控制丹炉以及那雾气，这是不对啊。白小纯不得不去琢磨这个问题，实在是他之前也努力尝试了，可那些丹炉与黑雾，不知是什么缘故，明明看起来寻常，可却在他去操控时频频出现意外。准确的说，是从我炼丹开始就一直如此，哪怕我天人了，按照道理来看，不会再出现意外，就算有意外，我也能去阻止，但偏偏一次次的又在我身上出现。这个疑问在白小纯心中始终都存在，也让他觉得有些受不了。更不用说我的丹道造诣已经很是精进。白小纯叹了口气，他心中对这个疑问没有答案，一如他对于自己当初天道元婴时本应该在金丹内蕴养的念消失一样，那也是他始终想不明白的疑问。罢了，此事因我而起，如今总算化解，也算圆满。白小纯感慨中，通过神识也察觉到了之前所有吸收了绝情果药效的弟子，他们体内的绝情之意，如今在这黑雾的中和下已彻底消散。至于那些没有吸入绝情果气息之人，白小纯也早就想到了这一点，他们就算是吸收了如今的黑雾，也不会有半点不妥。此黑雾绝对没有半点毒素。白小纯深吸口气，看到那些黑雾此刻正慢慢稀薄，他的嘴角也露出了笑容，心底已经打定主意，在没有找到自己总是出现意外且无法完美操控的答案前，炼丹之事能不练就不练了吧。也正是在这个时候，蓝色彩虹上有3道长虹从3个方向破空而来，刹那就出现在了白小纯的四周，正是李显道、白震天以及铁血堂的那位天人老祖。李显道与白震天面色难看，原本他们是不想来的，只是此事实在太大，
波及整个宗门，他们也没法不出面了。而那位铁血堂天人老祖虽与白小纯关系和睦，但此刻也只能苦笑中看向白小纯。白老弟，你上次不是说那是最后一次吗？铁血堂老祖无奈开口。老哥，此事对不住了，实在是上一次炼丹的意外，造成了一些弟子体内的隐患。我也是新教宗门，所以这一次是刻意这般用这黑雾去化解他们的毒素。白小纯神色如常，此刻眼看危机消散，他也就重新露出了属于天人的风姿。不信你们看，所有被黑雾笼罩之人，可有出现半点不适？白小纯微微一笑，风轻云淡的一挥手，指向下方。白震天三人也都看去，立刻就看出了白小纯所言并非虚假，的的确确，这些人只是在怨言怨语，无论是留在原地的，还是此刻四散逃出的，都毫发无损。这才让三人心底松了口气，实在是若麻烦大了，半神老祖回来后，他们也要头痛。不用担心，你们看，这雾气也都正在消散，你们不妨在我这里歇息一下，依炷香内，一切山河都可恢复。白小纯一副胸有成竹的样子，此刻袖子一甩，居然取出了一套茶具，铺在了地面上，坐在那里，又在一旁点了一根香，随着烟丝飘渺而起，他笑着邀请白震天三人。白震天迟疑了一下，可李显道与铁血堂老祖却是安稳下来，笑着坐下。白震天眼看如此，也硬着头皮坐在一侧。白老弟的丹道惊人，今天老夫也算是开了眼界啊。铁血堂老祖哈哈一笑，他与白小纯都是铁血堂的太上长老，又有逆河宗的救助之事，在关系上自然亲切。至于丹药的事情，他的想法是能帮着化解，自然最好。区区小道，何足挂齿？白小纯有些心虚，干笑一声说道：“这哪里是小道，出手就可风云色变，挥手就能准确把握丹道变化。白老弟果然厉害。”李显道在一旁也笑着开口，唯独白震天一言不发。听着三人在那里谈笑时，渐渐的，那炷香也在燃烧中，慢慢就只剩下不到30%。彩虹上的黑雾，此刻也都消散了大半，露出了被遮盖的建筑与修士的身影。只是白小纯的面色却是在这一刻有些不对了，他的呼吸一凝，甚至有些不敢相信，还揉了揉眼睛，仔细去看。不但是他这里如此，李显道以及铁血堂老祖，还有白震天，也都呆呆地看着那彩虹上雾气消散的区域，睁大了眼睛，呆在那里。只见所有的彩虹，虽黑雾消散了几乎大半，只剩下不多的一些，如今也都在快速的消散中。可是彩虹的大地，准确说的彩虹的本身，却是不知为何，好似沾染了黑雾一样，居然都成为了黑色。赤橙黄绿青蓝紫原本的7色彩虹，眼下全部都是一个颜色，不仅仅是彩虹本身，就连那些建筑也都是这样。放眼看去，星空道集宗内所有的一切都是黑色，这就让白小纯额头开始冒汗了。白震天三人也都瞪着眼，喘息有些不稳了，猛地看向白小纯：“不要急，那个你们别着急，这不时间还没到吗？相信我，一定没事。”白小纯觉得压力太大了，赶紧开口，甚至都没心情去喝茶，赶紧站起来，到一旁的地面蹲下身子，仔细的看了看后，他的心跳越来越快，直至一炷香时间彻底过去，所有彩虹的雾气都消散后，他看着7道黑色的彩虹大地，只觉得脑海天雷滚滚。也正是在这个时候，彩虹上的那些弟子也都纷纷察觉到了地面的颜色，抬头时看到了其他彩虹的颜色后，他们全部张大了嘴巴，控制不住的发出惊呼与骇然之声，顿时沸反阴天，嗡鸣嘈杂的爆发出来。这怎么成为了黑色？天啊，我们这是彩虹啊，现在怎么都成为了一样的颜色？这大地莫非有毒？要出大事！第912集，全宗搬家，无数人的喧嚷汇聚在一起，在这一刻与每条彩虹上回荡，嗡鸣八方。要知道，星空道集宗存在的这悠久岁月里，7道彩虹已经成为了星空道集宗的标志了。不但是通天河东脉名传，就连其他3脉的源头宗门也都对星空道集宗的这7道彩虹很是赞叹。若论美妙，4大脉中星空道集宗可论第一，此事更是半神老祖以及所有星空道集宗弟子觉得自豪的地方。可眼下这7道彩虹都成了黑不溜秋，连同上面那些漆黑的建筑，让所有弟子都真正的抓狂了。我们的彩虹啊，这里还是我们的宗门吗？还我彩虹！大家先别冲动，赶紧离开这里啊！你们难道没觉得这黑色彩虹有剧毒吗？我有种预感，如果我们不尽快离开，都要被毒死啊！种种声音此起彼伏的传出时，大地上4大城内的修士也都在看到这一切后，纷纷倒吸口气，一个个神色内都带着骇然与无法置信。天哪！白长老炼丹居然如此恐怖，他是怎么做到的？我从来没听说炼丹居然还能这样。彩虹黑了，张大胖与徐宝才2人也都傻眼，面面相觑。他们尽管按照以往的经验，认为白小纯的炼丹没有结束，可无论如何也都没想到，居然弄出如此大的动静。看着那7道黑色的彩虹，张大胖与徐宝才都咽下一口唾沫，内心狂震的同时，也都颤抖起来。而他们身边的那些修士，此刻也都纷纷傻眼，
一个个表情变化强烈无比。也正是在这一刻，他们看到了从这彩虹上如蜂群一般急速冲出的无数修士，这些修士全部都爆发出最快的速度，恨不能立刻离开这在他们看去很是诡异的黑色彩虹。他们实在是觉得太恐怖了，对白小纯那里的炼药更是觉得骇人听闻，生怕出现什么意外。此刻竟全部搬家，上上下下星空道集宗所有居住在彩虹上的修士，在这短短的时间就轰然散开，还有一些眼看自己飞得慢了，着急中不惜展开秘法，也要快点离开黑色彩虹。这一幕从星空道集宗建立之日起，还从来没出现过。很快的，除了最上方的原本是蓝色与紫色彩虹，其他5道彩虹上的修士已全部搬走，彻底空了。而在曾经的蓝色彩虹上，白小纯完全傻眼，呆呆地看着这一切，身体哆嗦的同时，他心底的焦急已经快将自己淹没。为什么又是这样？该死的，我明明已经很确定不会出现意外了，这里面不对劲，有大问题。白小纯要抓狂了，更有强烈的后怕，赶紧看向铁血堂天人老祖：“3位道友，你们要给我作证啊！我是想弥补过错，不是有意别彩虹改变颜色。”白小纯愁眉苦脸，连忙说道。此刻这3位太上长老也都在心惊讶异后，目中露出茫然。实在是这件事情，他们从来没遇到过，一时之间不知道怎么处理为好。也正是在这时，3人的储物袋内传音玉简都震动起来，他们下意识地取出后，神识一扫，里面都是他们的族人以及手下急速恳求的声音：“老祖，我看到下面彩虹的人都走了，我们也快走吧，不能留在这里了，老祖，太危险了。老祖，白长老炼丹太恐怖了，我们还是走吧，再不走，我怕我们的彩虹就崩了。”接到了各自家族与手下的传音后，白震天一言不发，猛地就一步走出，刹那回到了其家族，带着所有族人急速离开。尽管他不认为这黑色彩虹有毒，可白小纯那里的炼丹，他是真的有些担心。虽对他无碍，可他的族人必定承受不住。这白小纯的炼丹，居然比其本身的战力还要恐怖。白震天心神忌惮之意，也因此是更为强烈起来。他想好了，日后若真有莫测，宁可与白小纯死战，也都不能给他机会在自己家门口炼丹。该死的，这样的祸害居然能活着成为天人！白震天愤懑无比，速度更快。李显到这里的想法也与白震天相似，甚至他想的更多更深，有种强烈的感觉，如果给白小纯足够的时间、足够的环境、足够的资源，这家伙能把整个通天世界都给炼崩了。好在他之前来我李家时是打了过来，而不是在门口炼丹。李显到内心后怕中，匆忙回了白小纯一句：“那个白道友，老夫还有事，先走了呀。”说完，他立刻转头疾驰，就要带着族人搬走。眼看3人里只剩下了铁血堂老祖，白小纯这一次真的要哭了，眼巴巴地看着对方。铁血堂老祖心底暗骂白震天与李显道逃得快，此刻面对白小纯的目光，他也头大，苦笑起来：“白老弟，这是我没办法了，你好自为之。我估计半神老祖最多3-5天就要回来了。”铁血堂老祖说完，也赶紧离开了，带着铁血堂全部搬走。很快的，星空道集宗天空上的7道彩虹，原本熙熙攘攘的人群，如今就只剩下了白小纯一个人。我只是想炼一枚冰清丹啊，没想到会这样啊！我知道错了。白小纯哭丧着脸，呆呆地站在那里，心底如15个吊桶打水，七上八下，彷徨无助。他现在反倒觉得以前自己炼丹有人打杀是好事，如今没人管，可他心中内疚，更是煎熬。半神老祖3-5天就回来了。白小纯一想到半神老祖回来后，第一眼看到如今的星空道集宗时的心情，他就觉得整个人都不好了。此刻已是战战兢兢的了。他会不会认为自己走错路了？白小纯控制不住的这么一思索后，立刻就面色苍白，抚额呜呼一声后，立刻转身冲回洞府。不行，我要在3天内解决这个问题，我一定能的，一定可以让彩虹恢复以前的颜色。此刻的4大城内人数一下子暴增后，无数人都时常抬头看着苍穹上的7道黑色彩虹，一个个都目中幽怨无比的同时，也在议论纷纷。就让白长老一个人在上面练吧，可是什么时候结束啊？我们也不能在这里住一辈子啊。没办法，其他3个太上长老都搬下来了，可见白长老的丹药恐怖，早点结束吧。这么下去，我们的宗门一定会让白长老完没了。1天后，当白小纯冲出至闭关之地时，他整个人看起来都憔悴颓唐了，头发散乱，衣衫也都褶皱，目中赤红无比，不断的喘着粗气，口中念念有词。找到原因了，是因为黑海棠与密罗木在一起后会形成沉淀，这就是彩虹变色的原因。该死的，我之前明明已经查看得很仔细，没有沉淀，为何真正炼制时竟出现了沉淀？想要将其清除，虽很难，可还是被我想到了一个办法，用灵结花粉之力进行炼药后，使得其花粉达到一定的比例，就可驱散黑色，而再加上我的修为之力散开，就可做到。白小纯眼看自己找到了办法，振奋无比，可却压下激动，生怕自己再出问题，先是用最快的速度只炼制了1炉，成功后拿去实验了一下，发现的确有效，
且确定没有任何副作用后，他的激动难以自制。原本是打算温和一些，逐渐的驱散彩虹上的黑色，时间上算起来，大概需要3天左右就可将彩虹全部恢复原貌。可就在这时，白小纯接到了铁血堂老祖的传音，告诉他半神老祖将在1个时辰后回来。白小纯一听这话，整个人都要炸了，呼吸顿时急促，脑海更是嗡鸣一片，只能拼了。白小纯低吼一声，这一次取出了所有的丹炉，更是亲自去了内务阁。虽此地没人了，可他还是凭着自己太上长老的身份，打开了宝库，直接就拿走了1000多丹炉，与之前的几百丹炉加在一起，足有近1500丹炉，全部放在自己的居所广场上，密密麻麻连成一片时，他也疯狂起来，开始同时炼制1500炉灵劫花粉丹。更是因时间有限，白小纯不惜修为散开，全力加持，终于在1个时辰就要到来时，这1500丹炉全部赤红。成了！白小纯眼看时间要来不及了，他猛地双手抬起，修为全面爆发，狠狠一挥，直接就将这1500丹炉全部引爆。要借助这引爆的冲击，配合自己的修为，让这7道黑色彩虹在刹那间全部恢复原本的颜色。轰轰之声前所未有的爆炸而起。也正是在这个时候，一股半神的威压正从远处压迫而来。第913集，半神归来。星空道极宗的半神老祖是一位身体修长的中年男子，有着一头灰色的长发，穿着一身白袍，俊朗的面容此刻面无表情，在那目中深处还藏着一丝忧虑，似这一次的通天岛之行所知晓的事情，让他心中有些不安。此刻身影融入虚无，只是一步，虽还在通天海上，可他的目光已遥遥地看到了远处的星空道极宗。以往他每次外出归来，都不是刹那出现在宗门内，大多数的时候，他都喜欢远远地看一看那璀璨的7条彩虹。可是今天，他的目光如往常一样看向星空道极宗时，他猛地一愣，就连脚步都不由自主地停顿下来。曾经的7道璀璨的彩虹不见了，他目中所看到的是7条黑不溜秋之物漂浮在那天空上，以至于让他第一个反应就是自己搞错了方向，看错了宗门。可还没有等他这里反应过来，就在这时，一声滔天的轰鸣直接就从那曾经的蓝色彩虹上轰然爆发，其声音之大，让苍穹都为之震颤，如同平地一声惊雷，使得靠近星空道极宗的通天河也都掀起巨大的波浪，更不用说四周的山峰大地了。那巨响掀起的冲击音浪，好似狂风横扫，风暴滔天。这一幕让这位半神老祖面色陡变，一步之下，直接就降临星空道极宗。在这半神老祖来临之时，蓝色彩虹上的白小纯此刻也大吼一声，在那1000多丹炉爆开的刹那，修为也全部轰出，终于使得这风暴卷着无穷的花粉，向着四周疯狂的扩散。眼看着风暴所过之处，彩虹的颜色急速的恢复，白小纯顿时狂喜。只是他这喜悦刚刚升起，又面色再次苍白，脑海更是嗡的一声。又这样白小纯抓狂中，他注意到自己洞府所在的蓝色彩虹这片区域，或许是之前就经历了多次丹炉炸开，本就松动，而如今这1500丹炉的爆炸，再加上白小纯的修为全部融入，就使得这蓝色彩虹上白小纯居所存在的这片区域似无法承受，此刻竟在那音浪冲击下，直接就崩溃爆开。远远看去，正在快速恢复颜色的蓝色彩虹上，竟出现了一个巨大的窟窿。这窟窿在出现后，所有上方的建筑全部坍塌崩溃，无论是下方4大城的修士，还是刚刚降临而来的半神老祖，都一个个目瞪口呆的看到从蓝色彩虹的窟窿里掉下来的白小纯那崩溃的洞府碎石。轰鸣声还在回荡，风暴还在持续，7道彩虹的颜色也在这花粉的强力扩散下，如被洗涤一般恢复了原本的色彩。只是下方的4大城内的所有人，此刻都一个个彻底傻眼，呆呆的看着蓝色彩虹上的窟窿，看着从窟窿内掉下来的大量洞府的碎石，还有此刻身影萧瑟，似傻了一般站在窟窿中。漂浮在那里的白小纯，很快的，阵阵吸气声此起彼伏，不甘与惊呼之声从4大城内喧天而起。掉下来了！该死的，他怎么把彩虹颜色变回来了？哼，我当初就说，那逆河宗只不过是个乡下宗门，这白小纯是从那里来的外人，这么好的可以将此人责罚的机会，这该死的白小纯居然还能逆转！逆河宗的外人凭什么在我星空道极宗嚣张？这白小纯只不过是运气好才成为的天人，他若低头缩着也就罢了，如此跋扈，无视我星空道极宗，这一次我们一定要联手请奏半神，将此人废除修为。这样的话语在半神没回来前，众人是不敢说的，可如今有了依持，一个个立刻忍不住了。白震天、李显道以及铁血堂的老祖3人也都面色变幻，察觉到了半神老祖归来，3人相互对视后调匀呼吸，然后硬着头皮急速飞出。也正是在这个时候，一声让整个苍穹都暗淡，大地都颤抖的怒吼从苍穹上降临来的半神老祖的口中蓦然传出：“白小纯，你要干什么？作死！”白小纯站在蓝色彩虹的窟窿上，
这窟窿范围足有100里，四周空旷一片，低头就可从脚下的窟窿看到下方的大地。他一个人孤零零地飘在那里，此刻哭丧着脸，心头紧张不已，脑海快速转动，琢磨该如何解释。好在之前的花粉在洗涤上的确有效，如今这7道彩虹的颜色终于恢复如常，而那些弟子也都在白小纯的焦急弥补中早就化解了药效，甚至他们自己都没察觉，因这一番折腾，使得他们的修为也都被刺激之下全部精进了一些。想到这里，白小纯的内疚终于好转了一些，可还没等他开口，半神老祖的目光好似利剑一般，锋芒刹那就落在了白小纯那里，面色阴沉无比，整个人似要暴怒起来。他的神识此刻更是散开，瞬间笼罩八方后，听到了星空道极宗那些弟子的言论，顿时就对自己离开这段日子星空道极宗发生的事情知晓得清清楚楚，同时也注意到了自家的这7条彩虹上如今是没人居住的，所有人的弟子都是住在下面的4大城内，这就使得他这里对于白小纯的炼丹祸害之力也都觉得不可思议，尤其是如今看着蓝色彩虹上那巨大的窟窿，他就怒意腾然而起。哑巴了不成？半神老祖袖子一甩，声音超越天雷，就连7道彩虹都震颤起来。而下方4大城内的修士此刻也都战战兢兢，可心中却都升起期待。至于此刻急速而来的白震天3人，也都迟疑了一下。白震天考虑到白小纯的祸害之力，硬是忍住了没有落井下石，李显道同样如此。铁血堂的老祖也犹豫了一下，有心去帮白小纯说说好话，可他看着白小纯脚下那巨大的窟窿，只能苦笑起来。白小纯此刻心头狂跳，可眼看半神老祖目光不善，他只能忐忑中硬着头皮连忙开口：“老祖啊，我这个是这样的，我不喜欢以前的洞府，没错，就是这个原因。我以前的洞府不利于我去守护咱们星空道极宗，所以我就把它拆了，还故意挖出一个大窟窿。这样的话，我抬头可以看到老祖您所在的紫色彩虹，感受老祖浩荡之威；低头就能看到下方4大城，知晓我星空道极宗弟子的一切民情。这样的话，我才会心安啊！这代表我心中上有老祖，下有底层弟子，满满的都是我星空道极宗啊！”白小纯刚开始说的时候还有些迟缓，可说着说着就越是顺溜起来，到了最后更是砰砰地拍着胸口，一副自己为了星空道极宗鞠躬尽瘁死而后已的样子。这番话语传遍整个宗门，下方4大城的弟子一个个在听到后顿时爆了：无耻，太无耻了！他明明是故意针对我们星空道极宗，想要崩溃我宗，罪该万死。不但是这些弟子如此，白震天3人也都神色古怪，那位半神老祖更是被这番话气悦了。他深吸口气，有心去教训一下这白小纯，可却想到了此番从通天岛离开时，杜灵飞找到了自己，让自己照顾白小纯。他能看出杜灵飞对白小纯非同寻常，这就让他在此刻的处理下犹豫了一下。以后你若再敢于宗门内炼丹，本座必定让你好看。半晌后，半神老祖冷哼一声，袖子一甩就要离去。眼看半神老祖的责罚居然高高拿起又轻轻放下，这一幕顿时让白震天与李显道呼吸一凝，心神强烈的震动起来。铁血堂老祖也是一愣，哪怕白小纯自己也都呆了一下，他也没想到半神老祖这里居然就这么一句话，看其样子似不再追究了。此刻他心脏还在加速跳动，他觉得太不可思议了。此刻神色奇异，琢磨着莫非这半神老祖看出了自己的潜力，而下方的那些弟子也都纷纷傻眼。眼看众人如此，半神老祖也觉得有些便宜了白小纯，于是又瞪了白小纯一眼：“既然你喜欢现在这个窟窿洞府，那么你以后就居住在这里好了。”说完，半神老祖一晃，直奔紫色彩虹而去。白小纯听到这句话，又看了看四周的窟窿，脸顿时垮了下来。他原本还以为没事了，可没想到还是有责罚，这是让自己以后居住在这窟窿上。罢了罢了，这事本也是怪我，住就住吧。白小纯面对半神老祖很是紧张，没去注意下方4大城众人的恶毒之言，此刻依旧是愁眉苦脸，满是自责。可白震天3人却是心头震动不已，他们深深地看了白小纯一眼，以他们对半神老祖的了解，若是他们3人犯下如此大过，必定被严重责罚。但到了白小纯这里，居然轻描淡写，这就让3人忽然意识到，或许白小纯这里还有他们所不知道的背景。至于下方4大城的那些弟子，一个个更是内心郁闷。原本他们很期待白小纯倒霉，甚至一些极端之人想要看到白小纯被斩杀才出气，没有想到实际上白小纯对他们并没有造成实质的伤害。而他们的心思之所以如此，白小纯炼丹之事只是引线而已，归根结底则是他们对于白小纯这么一个来自逆河宗的飞星空道极宗修士的崛起，心中存在了无尽的嫉妒之意。就算没有炼丹之事，日后或许在其他事情上也有会类似的爆发。第914集叵测人心。随着半神老祖的归来，星空道极宗的弟子也都重新的从下方的4大城内回到了各自的彩虹。这彩虹被白小纯花粉洗涤后，已彻底恢复过来，
唯独那蓝色彩虹上的窟窿始终挂在那里。所有人一抬头，在看到窟窿的同时，也能看到里面的白小纯，一个人孤零零的在那里。白小纯有心不在这窟窿中，可每次他刚要离开，立刻就有神石从紫色彩虹上落下，吓得他赶紧停住。到了最后，只能耷拉着脸，盘膝漂浮在窟窿中，上下通透。早知道这样，我解释的时候应该说准备重建啊，不说心怀宗门了。白小纯唉声叹气，他觉得自己居住在这里，如被吊起来一样，实在是尴尬丢人。不过好在把彩虹颜色变回来了，那些弟子也没有受到实质的伤害。白小纯心中叹了口气，内疚之意略有平复。可实际上，白小纯这里觉得丢人，是因他不了解星空道集宗的半神老祖，不知道此人一向以严厉冷酷行事。可在有心人眼中，因了解半神老祖，所以看到的是半神老祖对于这件事情的态度所反映出的惊人真相。这哪里是什么责罚，这连敲打都算不上，这分明好似长辈看到晚辈晚了错罚站一样。这白小纯凭什么能如此？他一个外来人，在我们星空道集宗缩着也就罢了，可他竟如此嚣张。可惜这样都没弄死他。我当初就看逆河宗不顺眼，凭什么逆河宗能崛起？凭什么这白小纯能崛起？哼，只不过是乡下的外来人而已。我们星空道集宗自身，无论身份地位，都要比他们高出太多。这样的言论，实际上在白小纯刚刚被册封为太上长老时，就在宗门内暗中传开了。星空道集宗身为源头宗门，其内弟子大都心高气傲，对于下宗从心底看不上，认为下宗都是如乡下一般，连带着对于白小纯的崛起，自然复杂中也带着嫉妒。这情绪原本只是藏在心中，不敢在白小纯面前露出，直至随着白小纯的炼丹，他们的情绪再也无法隐藏，全部暴露出来，以至于根本就没去考虑白小纯的炼丹实际上对他们并没有造成无法原谅的伤害。直至如今，又被一些心中嫉妒之人煽风点火的提出，原本是要再掀起一场针对白小纯、针对他们所谓的乡下来的外人的风暴。这消息也渐渐传入白小纯耳中，让白小纯愣了很久，渐渐心底有些苦涩。我去弥补的那些事情，纯属多余了。白小纯自嘲，他再次意识到，星空道集宗终究不是自己的家，自己的家只有一个，那就是逆河宗。可此事没有被人谈论太久，实在是另一条消息的传播牵动了几乎所有人的心神。这消息正是天尊收徒。此事如风暴般很快就传遍四方，尤其是当星空道集宗彩虹下，通天海上的那艘巨大的战舟开始发出轰隆隆的声音后，关于天尊收徒的传闻也越演越烈。那来自战舟的轰鸣声第一时间就被白小纯察觉到了，他一愣之下，立刻神识散开，清晰地看到那海上的巨大战舟明显正在如蓄势一般吞噬天地之力。当年的他修为不够，所以察觉的不是很详细，可如今天人境界使得白小纯一眼就看出了端倪。这战舟明显是一个庞大的法器，而其之所以可以在那浓郁的通天海水中长久的航行，根本原因就是这战舟能从通天海内吸来灵力。只是显然每一次的开启都需一段日子的蓄势才可。按照白小纯的观察，他预计战舟的蓄势差不多要持续数日的时间。天尊收徒，战舟蓄势待发。白小纯眯起了眼，如今在宗门内流传的天尊收徒之事，白小纯不是第一次听说，最早的时候是灵犀老祖那里曾提过一嘴，问白小纯之所以在这个时候恰好归来，是不是为了天尊收徒之事？天尊好好的，怎么收起弟子了？白小纯有些怀疑。就在他这里琢磨时，3天过去，那战舟的轰鸣声消失，一股强悍的波动在战舟上扩散开来，似随时可以开动一般。随后，一通天河东脉内来自中游、下游甚至末游的修士都向着星空道集宗疾驰而来，几乎每天都有不少人出现在星空道集宗附近。这些到来之人明显都带着小心与谨慎，不敢贸然进入星空道集宗，而是在四周居住。而星空道集宗对此并没有阻止，任由在其宗门附近越来越多的通天河东脉修士到来。这些到来之人都有一个同样的地方，那就是修为他们的修为都是元婴，其中有与星空道集宗弟子熟悉的，才有资格进入宗门里。只是能做到这一点的，唯有中游修真界的宗门才可，至于下游与末游，大都不敢进入。而随着这些人的出现，关于天尊收徒之事的传闻越来越多，甚至星空道集宗内的弟子也都开始交头接耳，种种消息真真假假传遍八方。看来传闻是真的了，天尊居然真的要收弟子！天哪，此事可以说是我通天河区域的修士一步登天的绝世造化。我听说了，天尊会不定时的在整个通天河区域4脉中收徒一次，在这之前他老人家一共收了4位弟子，此事我也听说过。据说天尊的4位弟子正是如今4脉源头宗门的半神老祖。几乎第一时间，徐宝才就立刻敏锐地察觉到了这里面的情报，更是用最快的速度去收集，随后立刻就找到了白小纯。少祖，出大事了！徐宝才一路小跑，直接就冲入白小纯所在蓝色彩虹的窟窿内。他到来时，
白小纯的手中正拿着一枚玉简，这玉简是他从铁血堂那位天人老祖那儿要来，里面详细的记录了关于天尊收徒的所有信息。听到了徐宝才的话语，白小纯神识从手中玉简上收回，他明显的气息有些不稳，看向徐宝才：“少祖，你听说了吗？天尊要收徒了。”徐宝才连忙开口：“天尊之前曾收过4位弟子，我们星空道极宗的半神老祖就是其中之一啊。如今天尊要收第5位弟子，可以想象谁能成为天尊的5弟子，谁就必定能最终成为半神强者。我还打听到了，这一次的天尊收徒不仅仅是我们东脉轰动，而是整个通天河4脉全范围全境之修，只要是修为到了元婴，就都可去所在源头宗门报名，而4大源头宗门不可阻止，更有责任与义务将所有报名之人都送去通天岛。”徐宝才一股脑的将他所收集的消息都告诉了白小纯。白小纯的气息再次波动了一下，他心跳加速。徐宝才所说的这些，他在铁血堂天人老祖给予的玉简内都看到过，同时还有一些消息是现在的徐宝才所不知道的，至于外面的那些人更是还不知晓，但怕是用不了多久也将会听说。那就是这一次的天尊收徒，其方式是试炼，选择的试炼之地是通天岛上的一处秘境，所有元婴以上、半神以下的修士都可踏入秘境内参与这一次的天尊收徒。虽不知秘境内需要修士做些什么，可天尊对于弟子的选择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第一个走出秘境者可成为他的第5位弟子。同时，对于前百走出秘境者，虽不会收为弟子，可却有赏赐。成为天尊的弟子，此事对无数人来说是绝世造化，足以让他们疯狂，哪怕是天人也都会控制不住的心跳加速。只是这一点对白小纯来说就不是很心动了，让他动容的是天尊的赏赐。对于第2、第3乃至第4位走出者的赏赐是一枚丹药，一枚天尊亲自炼制出来的世间罕见至极的千年寿元丹。一枚丹药可让人凭空多了1000年岁月，这种丹药称之为仙丹也都毫不夸张。白小纯哪怕是丹道大师，可也心知肚明自己是炼制不出这样的丹药的。此丹必定是需一些已经消失没了踪迹的奇花异草才可炼制。白小纯立刻就判断出，哪怕对于天尊来说，这种千年寿元丹也都绝对不多。而一旦有了千年寿元丹，对于那些修为到了瓶颈的修士而言，他们就有足够的时间去冲击，去寻找突破的办法。可以说多了千年寿元，他们的突破把握将更大。元婴之修可以晋升天人，天人之修可以去尝试厚积薄发，冲击半神。同样的，对白小纯而言，这丹药的吸引超出所有人的想象，他的执念就是长生。如今千年寿元摆在眼前，他立刻就红眼动心了，整个人呼吸开始急促，目中露出挣扎与纠结。千年寿元，白小纯心动。可他当初在蛮荒看到天尊后，总是有种说不出的不好的感觉。最关键的是，他觉得天尊收徒的时机有些不大对。如果天尊没有在蛮荒受伤也就罢了，可偏偏受伤后居然还有心情收弟子，这就让白小纯警惕了。徐宝才也看出了白小纯的纠结，心底有些诧异，他想不出白小纯到底有什么好犹豫的。在他看来，白小纯一旦参与，虽不说必定成功，毕竟这一次不仅仅是通天河东脉，其他3脉的天骄也会齐聚通天岛。可无论如何，白小纯这里在徐宝才眼中也显然是最有可能成功的人之一。关于自己的纠结，白小纯也不好与徐宝才去说，只能郁闷中控制不住的心跳加速。打发了徐宝才后，他一个人坐在那里连连叹息。去不去呀？白小纯挠了挠头，患得患失。第915集出发。在白小纯这里心底犹豫不定时，又过去了3天。在那第3天的中午时分，一道由半神老祖下的法旨传遍整个星空道极宗，继而扩散通天河东脉所有区域。这法旨内有2件事传下，第一件事就是告诉所有人，前往通天岛的战舟将于1个月后开启，届时踏入者可被送去通天岛，而若没有赶上，则失去此番报名天尊收徒试炼的资格。至于第2件事，就是说出了试炼之地，说出了天尊收徒的要求，更是说出了赏赐的千年寿元丹。第1名，天尊收其为弟子；第2、第3、第4，赏赐千年寿元丹；第5直至第10，赏赐半千寿元丹，而此后直至前100，都赏赐100年寿元丹。这消息一出，顿时轰动。那些原本就已经来了星空道极宗附近的修士，一个个激动无比；而那些还在自身宗门内，对这一次的天尊收徒兴趣不大，或者还在迟疑之人，也都在听说了此事后，一个个都激动中，目中露出疯狂。千年寿元丹，有了此丹，我突破天人不是梦想。千年寿元，老夫争取不到可100年寿元，还是能做到的。拼了！轰轰之声随着消息的传开，立刻就在通天河东脉的一处深山内爆开。一些并非宗门修士，而是散修的老怪，也都激动地选择了参与此事。实在是寿元丹，对于那些越是老迈之人，就越是有惊人的吸引，使得他们根本就没办法抗拒。通天河东脉疯狂的同时，其他3脉
也都在各自源头宗门传出了这个消息后，纷纷疯狂起来。不说所有的天骄，但几乎那些觉得自己有把握之人，都立刻有了决断，要去参与这一次的天尊收徒。甚至就连白震天等人也都心动了，更不用说通天河东脉中游的那几个宗门，星河宗、道河宗以及极河宗的元婴强者，很快就冲向星空道极宗，甚至逆河宗内也是如此。宋缺与其他几个元婴修士，包括无极子在内，一共5人，都立刻动身出发。至于李清后，他迟疑后没有参与，而是留在了逆河宗。眼看越来越多的人都参与到了这件事里，白小纯的心更纠结了。直至在过去了7、8天后，张大胖也来找到了白小纯，想要白小纯这里帮帮忙，看看能不能通融一下。他修为不够，可也想参与这一次的绝世造化。这一幕让白小纯不由得长叹一声，随后狠狠一咬牙，能不能成为天尊弟子，他根本毫不在乎。他可是明皇的师傅，天尊哪里有资格收他为弟子？可这寿元丹让他这些天吃不好睡不好，很是抓狂。拼一把，哪怕得不到千年寿元丹，半千也好啊！白小纯眼睛内因这些天的纠结、挣扎而有些血丝，此时低吼一声。有了决断后，白小纯立刻就开始着手准备。一方面，他要照顾逆河宗来临的宋缺与无极子等人；另一方面，则是为了试炼要筹备的各种丹药与药草。这试炼里必定存在打杀，只能多准备一些了。好在白小纯如今身份尊高，凭着其太上长老的地位，调动了大量的资源过来。同时，白小纯也想到了此次外出不知要多久时间，自己的生机丹虽不少，可白小纯想到不死血的消耗，于是在丹药草木上又加了巨大的一笔。最后则是张大胖的事情。相比于徐宝才，张大胖的结丹后期距离天尊收徒的标准只差一步，这一步让其他人去帮助很是艰难，可对白小纯来说并非做不到，只是提升太快的话会有一些隐患留下。可当他把所有的后患都给张大胖说完后，张大胖依旧执着。白小纯沉吟后点了点头，于是开始帮助张大胖突破。只不过时间上显然是来不及了，如今还有10多天，战州就要开启出发。不过白小纯毕竟是太上长老，他的一句话使得张大胖成为了战州的随行之人，可他能做的也只有这些。如果到了通天岛后，张大胖修为突破了，就可顺理成章的参与试炼；而若没突破，则只能留在战州上，等待试炼之人归来，一起再回星空道极宗。在白小纯的准备中，之后的半个月里，越来越多的修士涌入星空道极宗的附近区域，都在等待战州开启。时间一天天过去，直至这一天清晨，星空道极宗附近的所有元婴修士，一个个都呼吸急促地飞到了半空中，遥望彩虹下通天海上的巨大战舟。此刻，这舟船猛地震动，好似凶兽一般，传出了惊天动地的轰鸣声。在那轰鸣下，舟船竟缓缓地调转了船头。与此同时，从最高处的紫色彩虹上，传来了半神老祖沧桑中带着威严的声音：“参与试炼之人，速速上船！”这话语一出，如同天雷在整个天地内轰鸣回荡，顿时四周那些元婴修士一个个都激动中急速飞出，直奔战舟。10道、20道、50道、100道，整个通天河东脉的元婴修士，不说全部都来，可也来个不少。此刻足有200多道身影化作长虹，一一降临战舟。其内有宋缺、无极子，还有逆河宗丹溪与玄溪一脉的3位元婴修士，还有其他3宗之修。至于星空道极宗本身，也有不少，如白灵、赵天骄等人都纷纷现身。至于白震天等人，在听说了白小纯要参与此事后，郁闷愤愤中都选择了放弃。于是这一次的天人只有白小纯一位，而他既然是太上长老，自然而然的也就成为了此番战舟航行的守护者。在他带着专门负责运转战舟的大量弟子踏上战舟时，舟船上的绝大多数修士在看向白小纯时都带着敬畏，更是恭敬的拜见。尽管对于自己身份已经习惯，对于别人拜见也都腻味，可看到这么多元婴都似很畏惧自己，白小纯顿时就高兴起来了。哎，看来我实在是太优秀了，都没怎么努力，不知不觉的就成为了太上长老。白小纯得意中干咳一声，小袖一甩，脸上浮现感慨的表情，想到了当年自己第一次踏上这舟船，还只是个弟子，陈鹤天是守护者，而现在陈鹤天看到自己都要绕路，一样有着慨叹的还有宋缺，还有赵天骄。他们看着舟船，看着白小纯，心中都有不同程度的波动。只是相比赵天骄的唏嘘，宋缺那里则是低着头，心底已经在骂娘了。这白小纯天人修为，凑什么热闹啊？他怎么也来了？在宋缺这里郁闷时，白小纯一边感慨，一边毫不犹豫地动用自己的权力，给赵天骄、白灵还有逆河宗的几人都安排了这舟船上最好的房间。圈儿，来，姑父给你安排个大房间。白小纯一招手，看到了人群内的宋缺，不由得喊了一句。宋缺顿时脸一黑，他之前始终低着头，不愿与白小纯对望，可却没想到自己都这么躲着了，还是被白小纯注意到了。该死的，这白小纯没完了是吧？早知道他也来的话，打死我都不参加了。
宋缺内心抓狂，郁闷无比，可还是抵御不住大房间的吸引，于是硬着头皮，在四周其他元婴修士的羡慕中，慢吞吞地走向白小纯。不多时，安排了所有人后，白小纯深吸口气，猛地一挥手，出发！随着他话语传出，战舟声响滔天而起，那些负责运转战舟的弟子立刻就全力施法，顿时这战舟在那巨响中缓缓前行，越来越快，渐渐直奔通天海深处，一路劈波斩浪，乘风远航。第916集，张大胖的梦。几乎在白小纯挥手间，巨大的战舟在这通天海上，向着远处呼啸而去时，星空到集中的彩虹上，几乎所有的弟子此刻一个个都激动了。终于走了！苍天有眼啊！那白老怪可算是离开宗门了。他在的每一天，对我来说都是心惊胆战啊！祝福他这一次能在里面陨落，让老天爷把这个祸害收走吧。这该死的乡下来的外人，总算滚了！哈，快点滚出我们星空道集宗！星空道集宗的弟子此刻激动无比，甚至有一些弟子眼圈里都有了眼泪，更有一些不知从什么地方取出了锣鼓，好似过年一般。整个星空道集宗顿时就洋溢在了一片喜悦的气氛里，欢呼声、激动声、锣鼓声喧天而起。他们也实在是没办法，那白小纯修为高，身份高，他们打不过，心中的嫉妒已经到了极致，偏偏表面上又不敢露出太多，压抑的不得了。如今看到白小纯离开，他们的兴奋已经无法形容了。这种种喧闹之音传开很远，而那战舟此刻虽在疾驰，可毕竟还没有走太远，站在战舟上的白小纯也自然而然的就听到了背后星空道集宗的欢呼。他眨了眨眼，干咳一声，心中满是感动。他觉得一定是自己太优秀了，不然的话，怎么自己每离开一个地方，那里的人在欢送时都会如此惊人的相似？好久没听到这样的声音了，看他们是多么的舍不得我，眼看我离去都这么欢送了。白小纯脸皮从小就很厚，此刻向着身边的宋缺以及赵天骄等人感慨。宋缺沉默，赵天骄则是神色古怪，一旁的白灵只能苦笑。不行，他们既然这么送我，我白小纯身为太上长老，岂能没有表示？来人，给我停船！白小纯抬起下巴，对于星空道集宗这些人的言辞，他表面上很大度，可心中早就记仇了。此刻琢磨着不能让这些太开心，于是袖子一甩。他是这艘战舟上的最强者，他的话语，船上的弟子哪怕不愿，也都只能遵从。刹那间，这舟船就猛地停顿下来。星空道集宗内的弟子此刻都在振奋欢呼，可他们的激动还在沸腾时，忽然的，不知谁第一个看到舟船停下，顿时惊呼失声：“大家快看，那战舟怎么停了？天啊，怎么回事？他不会不走了吧？”很快的，越来越多的人察觉到了战舟的停顿。刹那间，星空道集宗顿时就寂静了，无数的目光带着患得患失，齐齐看向战舟，心中紧张无比。而此刻的战舟上，白小纯站在那里，遥望星空道集宗，眼看听不到了那欢呼与锣鼓之音，白小纯再次干咳一声：“看来大家都舍不得我啊！罢了罢了，把船开回去，我去和他们道别一下。”白小纯觉得自己是个很懂礼貌的人，此刻脸上带着笑容，话语一出，赵天骄与白灵等人立刻面面相觑，而这战舟也在白小纯的命令下，慢慢的重新向着星空道集宗回归。这一幕顿时就让星空道集宗的弟子直接要炸了，一个个神色大变，心神都有天雷回荡。他怎么回来了？出了什么事？这怎么可能？都怪你们啊！之前太嚣张了，现在他不走了，怎么办啊？就在众人紧张无比、担忧不止时，忽然的，从那最高处的紫色彩虹上传来星空道集宗半神老祖那近乎咆哮的低吼：“白小纯，磨磨蹭蹭的，又要作死啊！你到底走不走？”这声音就好似阵阵天雷，在这天地间轰然爆开，使得苍穹变化，风云涌动之时，通天海也都掀起大浪。白小纯更是被震得双耳欲聋，身体都哆嗦了一下。我只不过是想和大家告个别而已罢了。调转方向，目标通天岛。白小纯撇了撇嘴，赶紧高呼，心中升起无限感慨，可却没办法，他觉得自己打不过那位半神老祖，此刻只能叹了口气，用目光无声地望着星空道集宗，算是告别了。很快的，这舟船就改变方向，重新向着通天海深处呼啸而去，越来越远，直至消失在了天边。与正是在这个时候，确定了白小纯真的走了，星空道集宗的弟子才总算松了一口大气，一个个又激动起来。而白震天的闭关也在这一刻结束，他深吸口气，觉得这天地如此美好，此刻含笑走出居所。还有李显道，尽管与白小纯已经缓和了关系，可白小纯在的时候，他还是觉得心底不自在，此刻只觉得全身一松，久违的超然感再次浮现神情上。而如今在外散修的陈鹤天也第一时间知道了白小纯离开的事情，他也激动起来，那该死的家伙终于走了。陈鹤天深吸口气，心中洋溢振奋，一晃之下直奔星空道集宗而去。通天海上风平浪静，
金色的海水使得哪怕是黑夜，也会让修士在看去时别有一番风景。尤其是这一次的航行，不是当年星空道集宗的天骄前去战场，所以在心态上，舟船上的那些元婴修士也大都相对平稳不少，甚至相互之间也都有意的想要交好关系。毕竟这一次的天尊收徒，他们需要面对的更多之人是其他三脉那些素未谋面，甚至在功法、在生活习惯上都截然不同的陌生人。如此一来，彼此抱团的话，将会使得此行更为顺利一些。且大家都是通天和东脉之人，就算真的有人可以成为天尊弟子，也都希望是自己区域之人，而非其他三脉之修。同时，这些元婴修士对于白小纯这里也都极为恭敬，只是临走前星空道集宗的一幕，让他们心头总是有些不安，一时之间没人敢去主动拜访白小纯。白小纯也觉得无聊，当初他航行去长城时用了近半年的时间，如今去的地方是通天岛，按照时间去算的话，半年都不止。如此长的时间，白小纯琢磨着自己应该找点事来做，而首先要做的就是帮助张大胖修为突破。毕竟只要突破，张大胖就可以参加天尊收徒的试炼，而若没突破的话，他也只能等其他人试炼结束后一起跟着回去。想到这里，白小纯立刻就动身去了张大胖的房间。以张大胖和他的关系，白小纯自然做主的给了他很不错的房间，也就是当年他所居住的第2层大房。此刻的张大胖正站在房间里的露台上，遥望外面的通天海，心情很是激荡。他这一生在这之前去的最远的地方就是从灵犀宗一路逆河宗，而后星空道集宗，如今终于走出了通天河东脉，心情很是振奋。实际上，当年白小纯等人去长城时，他虽在闭关，可也知晓自己没资格同行，心头多少有些惆怅遗憾。他的心中深处也藏着一个梦想，走最远的路，看更多的天地。张大胖深吸口气，心情激荡。他之所以那么坚定的要去通天岛，说来也简单，实在是他在大半个月前从来不做梦的他，突然做了一个梦。梦里，他似乎到了一个奇异的世界。他苏醒后，隐隐有种说不出的预感，这一次的通天岛之行将是自己这一生的转折点。自从我炼丹大成后，我的预感虽不经常出现，可每次出现都很准确。这一次，一定是我这一生最大的造化。张大胖深吸口气，目中越发坚定起来。也正是在这个时候，白小纯来了。第917集，殊途同归。小纯，这一次我一定可以元婴，而且你听我说，眼看白小纯到来，张大胖沉下心来，神色也都严肃下来，将自己做的那个梦告诉了白小纯。白小纯听得一愣一愣的，到了最后，神色有些古怪的看了看张大胖，张开口想要说些什么，可最终还是忍住了，拍了拍张大胖的肩膀：“大师兄，你行的。”白小纯安慰道，他心底也在嘀咕，觉得张大胖太执着了，居然会相信一个梦。可表面上，白小纯不想去质疑自己的大师兄，于是调侃了几句：“好啊，大师兄，你如果真的到了那个奇异的世界，记得回来时告诉我那里什么样子，也带我去看看。”张大胖哈哈一笑，点了点头后，在白小纯的交代下盘膝打坐。对于张大胖的修为突破，白小纯在之前已有准备，用了一个天人魂换取了5行天兽魂。毕竟他的天人魂不多了，而且5行俱全可遇不可求，没办法让张大胖也天道元婴。虽不是天道元婴，可天兽魂元婴本身也是巅峰的层次，对于张大胖日后晋升天人也都有极大的帮助。这是星空道集宗内只有绝世天骄才可享受的顶级资源。对此，张大胖心知肚明，内心感激之意弥漫全身。时间流逝，很快3个月过去，张大胖修为的突破，就算是有白小纯护法，就算是有白小纯拿来的足够的丹药资源供给，可也依旧并非顺畅。实在是炼丹这种奇异的境界，就连白小纯也都不是很了解。当初也是从冯有德那里才知晓，原来结丹境中还有炼丹一说。至于冯有德那里，也是无意中在典籍中看过，当时也都吃惊无比。只是通过张大胖此后在宗门的经历，虽他战力非凡，可显然不是很受宗门在意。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出，似乎星空道集宗对于张大胖的炼丹并不重视。而这一次，因要帮张大胖突破，白小纯在之前临走时也凭着其身份查看了宗门内关于炼丹的典籍记录，他能看到的自然要比冯有德详细太多。只是就算是详细，也依旧不全面。只是知道，炼丹只有在久远的岁月前，那些以念去炼灵之人才可以修成，只是在战力上堪比地平子丹而已。到了元婴之后，就变得平平了。且炼丹修士修为大境界的突破，比其他人要困难不少。如此一来，这炼丹就显得如鸡肋一般。曾经也有人仔细研究，可却还是放弃。久而久之的，炼丹也就不是很被人重视了。可白小纯在这3个月，因几乎是无时无刻都在关注张大胖体内的修为运转，所以慢慢发现了一些不对劲的地方。他发现张大胖体内的灵力中似存在了一条丝线，这丝线若隐若现，贯穿其全身。如果换了其他人看到这一幕，只是奇异，不会联想太多。可
可白小纯这里却是在仔细的观察了一段时间后，呼吸急促，心神震动起来，因为这条丝线在他的记忆里，自己曾经的金丹内也有过，在寒门养念诀中曾经有过解释，称呼其为念力。只是当白小纯天道元婴后，其结丹内当年不断壮大的念力就莫名其妙的消失了。这一点直至白小纯到了天人也都没有想明白。他在逆河宗时也问过灵犀老祖，可灵犀老祖也知之甚少，也就使得白小纯将此事埋在心中。而如今在帮助张大胖突破时，白小纯看着对方体内的丝线，他的目光闪动，露出思虑之芒。难道说我的念力没有消失，而是融入到我的修为灵力中了？白小纯连忙查看，可无论他怎么看也都没有找到。到底什么是念力呢？白小纯不由得沉吟，许久之后叹了口气，对这念力他了解实在太少，此刻也只能从张大胖这里去摸索尝试。时间又过去了1个月，金色的通天海时而会有波浪起伏，海面上偶尔还能看见一些奇异的海兽若隐若现的身影。舟船上的那些元婴修士也从一开始的兴致勃勃，变得习惯了放眼看去都是金色海洋的一幕幕，慢慢的也都开始各自打坐修行。至于张大胖，也开始了最终的闭关。按照白小纯的判断，张大胖的突破或许就在未来2个月内，在这段时间也不需要白小纯时刻护法。而念力方面，白小纯最终还是没有头绪，只能继续埋在心底。眼看战舟上安静无比，人人都在修行，白小纯想了想，可只能在其房间内修炼。无论是日月长空诀还是不死血，其修炼所需要的资源，白小纯在离开星空道极宗时带得充足无比。就这样，在这战舟的航行中，白小纯分出一丝神识，关注张大胖的同时，也开始了自己的修炼。相比于日月长空诀，不死血的修炼明显快了不少。毕竟这不死血需要的就是生机，原则上只要有充足的生机资源，让人在短短的时间内大成也不是不可能。而白小纯获取生机需要草木数量极为庞大，这些草木如能炼成生机丹，效果自然更好。但一方面，白小纯天人后炼丹仍怪事层出不穷，让他对炼丹疑虑越来越深。另一方面，如今毕竟是在这战舟上修炼，他只能不时地从储物袋内取出大量的药草，直接就扔入口中。这些药草的生机，若是换了其他人，必定无法如此吞噬。一旦尝试，会被那生机之力的旺盛颠覆气血，使得身体被撑爆。可在白小纯这里却没有这个顾虑，他的体内好似有一个巨大的黑洞，如同永远不会满足一般。随着草木被白小纯吞下，随着生机之力的扩散，立刻就被那黑洞直接吸走。在吸收了一定程度后，这黑洞会散出红色的光芒，使得白小纯全身的血液也都越发的璀璨起来。终于，在又过去了1个月后，白小纯体内的不死血出现了第2滴。这第2滴不死血出现后，他全身猛地就震动起来，甚至内视之下可以发现，其体内的血液也都因这第2滴不死血的凝聚而颜色越发的鲜红。只是白小纯双目睁开后，却露出一丝郁闷。这不死血对于生机的消耗也太大了啊！我从星空道极宗拿来的那些药草，如今都吃了一半了，居然才凝聚了1滴。白小纯揉了揉眉心，他实在是抑郁无比，想到自己全身血液怕是有2-3万滴，甚至更多，他就觉得这不死血大成之日遥遥无期。白小纯有些发愁，正琢磨着该怎么加快速度的办法时，他忽然抬头看向张大胖所在之地，身体一晃，刹那消失，出现时直接就到了张大胖的居所内。此刻的张大胖身体颤抖，额头有大量的汗水流下，全身四周气势正惊天而起。白小纯神色顿时凝重，一眼就看出此刻的张大胖正处于碎丹的过程中。结丹踏入元婴，需要碎丹成婴。至于天兽魂的作用，则是帮助成婴的同时，如同养分一般融入进去，使得被塑造出来的婴体更加精粹。白小纯没有半点迟疑，右手掐诀立刻一指，顿时一道白色的光束从其手中飞出，直接在张大胖身上化作一道光罩，将其笼罩的同时，张大胖身体的颤抖明显缓和了不少，而其气势也越来越强。到了最后，从其体内直接就传出了咔嚓之声，那是碎丹的声音。在这声音传出的刹那，天地轰鸣，舟船上方的苍穹顿时风起云涌，竟形成了大量的黑云。这些黑云彼此摩擦中，有一道道闪电交错而过，气势磅礴，惊动了战舟上的所有修士，一个个纷纷走出，看向天空。结云，有人在这里修为突破，踏入元婴。就在众人吃惊议论时，忽然的，不少人都嘶的一声瞪大了眼睛，各种声音也都戛然而止，因为他们看到此刻的天空上，在那结云外，苍穹扭曲间，赫然出现了一张巨大的面孔。这面孔正是白小纯，他竟张开口，直接一吞，在所有人的心神轰鸣中，居然直接就将那结云吞入口中。四结云与其比较，明显不如，微不足道，如同食物，气势惊天，场面摄人心魄，让所有看到之人纷纷张大了嘴巴，呆愣愣地看着，骇然无比。第918集，不一样的天人吞了结云。
战舟上的所有元婴修士此刻都目瞪口呆，只觉得眼前这一切超出了他们的想象。这就是天人吗？苍穹上的这一幕，气势摄人心魂，让所有看到之人纷纷心神震晃，骇然无比。实在是天人在整个通天河东脉也就只有那么几位，而这些修士中绝大多数此生也都没有与天人打过交道，如今亲眼目睹后，心中早已被这一幕画面彻底占据。可其中来自中游三大宗门的那些元婴，一个个的面色如今变化更为剧烈，心中的大浪比那些下游以及末游又或者是散修的元婴更要强烈太多。他们接触过天人，曾经他们宗门的老祖就是天人，也正是因此，他们清晰的知道，就算是当年他们的老祖也都做不到这一点。那可是雷劫啊！哪怕对于天人而言，只是元婴雷劫，也依旧是天地之浩劫，非寻常之人能去撼动丝毫。那代表的是这片天地的无上之力。300丹炉同时爆开的轰鸣声，这声音太大，使得星空道集宗内所有人都在听到后震耳欲聋，修为差一些的被轰得七荤八素一般，彻底傻眼。天哪！白长老莫非又在炼丹？我什么都听不到，你们说什么？我要疯了呀！在这无数人的哗然与吼叫中，那丹炉爆开的声响掀起的余音也都传开老远，蓝色彩虹都震颤了好多下，